欢迎回到九九的钢笔实验室。玩钢笔的朋友对于这个场景应该都不太陌生，不管是修笔啊、拆笔啊，还是干点什么，有时候墨水避免不了流出来，然后手上也会沾到很多的墨迹。以前在读书的时候，其实觉得这东西也还无所谓了，毕竟脏了就脏了，过几天也就干净了。但是呢，现在工作了、上班了，有时候手上这么多墨迹还是有一点点麻烦。然后前几天网上冲浪发现，鸵鸟有在做一个这种擦墨镜的湿巾棉片，他说是可以把墨水擦干净。说实话，我不知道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原理，但是好在这玩意儿只要8块9毛钱就买了10包，我就买试试看。刚好最近我手上也脏了，刚刚录视频修笔，搞了很多脏不拉几的，就试试这玩意儿到底有没有效果。有效果的话，说实话，我觉得还是可以买一点试试看的。这个墨迹呢，这边几个是今天刚刚沾上的，然后这儿是老早前几天沾上的，看看能不能够有效果哈。我操！哎，你还别说，我靠，还真别说，我操，这个还，是不是不能说脏话？这个效果还挺好的，就是刚刚那种不是很重的，稍微擦一擦就好了。比较重的，像这个应该要多擦一擦。但是还是挺立竿见影的。按照他的说法，他这个是一次性用品，然后擦拭表面，然后尽快用完。这边说是什么没有酒精、无刺激、无色素、没有荧光剂，酒精确实没有，在手上你擦一擦就能明显感受，确实是没有酒精。哇，这个确实不错，这个确实不错。大家有这种烦恼的，我觉得可以买一买试试看。当然，我这个墨水是4001哈，不是那种碳素墨水，是染料墨水。要不我试一试碳素墨水有没有效果？感觉这样牺牲会比较大哎，试一下吧，全试一下。我这边没有写的极黑，但是有白金的这个超微粒子黑，这个也是纳米碳素的墨水，就简单的试一试。这个在手上搞得有点黏黏的感觉，就是稍微有点黏黏的，用水洗一下就好了。搞一丢丢吧，也不搞太多了。这一丢丢，我操，巨大的牺牲，我靠！然后用纸给它擦干一下。一般确实大家就墨水，但是还是会用纸擦干的，对吧？谁不可能就真让墨水留在上面？再来试一试，这会不会有效果？哇，对这个纳米碳素也是有效果的，也是一擦就干净。但是对这种就是大面积的，还是要反复多擦一擦。它没有完全干，但是明显你能感到是有变淡的。这到底是个什么原理呢？表面活性剂？我没有怎么学化学材料之类的东西啊，这个还真不懂。最终的结论就有效果，大家可以去试一试买一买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拜拜。